但是网红1号测试，我来。开始了。双击666，双击666。求分享，那个求关注，关注主播不迷路。欢迎光临本直播室，请继续关注。喂，说话呀？奇怪，人呢？有请主持人闪亮登场。我们不一样，虽然未经历不同的事情，我们都希望来生和你相遇。么么哒，哇！我最大的爱你，我爱你胜过喜欢我自己。哇哦，不错呀！现在要来测试 A9300这支麦克风，这一支。要怎么附和，又不得，又无可奈何。如果你也听说，会不会相信我？对留言会附和，还是你知道我还是我？跌跌撞撞才明白了许多，懂我的人就你一个，等到你想起我，胸口依然温热。许多话题关于我，就连我也有听过。我想我宁可都沉默，即使烦恼显得做作，也把信仰从半剥落。那条缝为剩下什么？为什么脆弱时候想你更多？如果你也听说，有想过我，想过还是你依然会心疼我？好多的话想对你说，选这一颗心没着落，要怎么附和？舍不得，又无可奈何。若你说，又会不会相信我？对会不会还是你知道我还是好多动作才明白了许多，懂我的人就你一个。谁让你相信我？胸口依然温热。帮我换个麦克风。
下一册是 AKG P120。如果